的料。记得那年汇报演出《通天犀》那出戏，还是我帮你选的。是，打小您就栽培我，我这一辈子都不会忘了。可就是因为那出戏，那把椅子毁了你的前程。没事儿，其实我早就知道了，啊，那把椅子是怎么坏的？是他。本来呢，这汇报演出是想上他的《四郎探母》，后来领导呢决定说要上一出武戏，这样呢我就把那《四郎探母》拿下来，推了你的《通天犀》。当时我还害怕他想不通，但我跟领导还争取过。空年呐，有个事儿，早晚也得让你知道。师傅，你说吧。下周团里领导来挑人挑戏，我打算推魏国的《通天犀》。为什么，师傅？我唱的不好吗？哎呀，不是，那团里新来的领导原来是唱武生的，嫌咱们这次武戏太少，要求多选送武生的戏。师傅，您再帮我争取争取。我跟上头已经替你争取了，可情况就是这样，他也没办法。你是大师哥，理解一下。明年。明年你再上。这我这个做师傅的有一部分责任。哎呀，那出戏呀，对他来说呀，可能太重要。没让他上，对他的打击也太大了。结果年轻人脑子这么一热，哎，就在那把椅子上做了手脚。哎呀，当时我但森，我对他再有一点上心，那就不会出这么大的事儿。